起大落，我的小花小果，你是传说，而我是什么？想不通自己的疑惑，你怎么会爱上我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，上辈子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，上辈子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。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，上辈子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记。我的治疗方案分为2。没关系，我还有第3种方法。每到正午时分，太阳最毒最猛烈的时候，赤身裸体的在太阳底下暴晒，让身体吸收至正至阳之气，将身体的毒气全盘逼出。这个倒可以尝试，不过你是在哪里得到的秘方呢？网上哦，这饭有点犯甜啊。您好，您的菜我来喽，谢谢。请慢用。下课啦。托你的福，现在店里生意都变好了，一到饭点就有客人来。那你要怎么奖励我啊？想要什么？说吧。请慢走。请问冯小姐在吗？哦，我就是。怎么了？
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不要再来骚扰我们。还有你那个什么大业主，我呸！有本事让他来找我谈。就算他来，我们也不会屈服。上法庭我们也站得住脚。我知道，你二位千万别生气。我也知道二位的难处，不过这是我大老板亲自吩咐的，我这不也是无能为力吗？无能为力就不要在我这浪费我的时间，请走吧。冯小姐，你耳朵背啊！出去。哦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他们干不了什么的，道理在我们这边。放心吧，啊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我扎了那么多次了，还是没有办法准确的找到血管的位置。你看住我吧。你想打退团鼓啊？我不想，可是，其实我欺骗了你，我还没有毕业。虽然我很想成为一名好的医生，但是就是没有天分，只是我自己不愿意承认而已。嗨，谁说你没有天分？我不会以貌取人的。怎么，很失望吗？明天见。他是那个怪人。老大，关于哪家店，你再想想吧。给我一个理由，是你办事不力，还是店主难缠？什么店啊？就当我办事不力吧。还要多少钱？到底什么店？我可以帮忙。对方不要钱。哎，等会儿，不要钱？他傻呀？不是不要，是嫌不够多，再加。这根本就不是钱的问题。不是钱的问题，那就是情喽。情？哎，不是，你们两位到底谁能告诉我是什么店呢？等一个人。等一个人？大哥，你不会这么绝情吧？那家店不是那个谁那个啊？也是啊，手上活都那么多了，还在这闲聊。我还得对付那个难缠的老陈呢，是吧，老哥？啊，可不是嘛。好吧，那就再缓缓吧。哎，老哥，看见没有？我大哥还是听我的。他就那么帅气地拉开了帘子，还有那360度无死角的脸庞，还有那温柔的声音。怎么，
很失望吗？还有他那逆天的大长腿，哦天哪，怎么可以这么帅？多少遍了？多少遍了18。可能这就是缘分吧。自从那天在医院见到他，我就觉得那种感觉好奇妙，感觉冥冥之中有一种力量，说是让我去帮他。哦天哪，我的心为什么跳得这么快？扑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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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跳心脏病快犯了。我说你醒醒吧，我听了18遍，真不知道你激动的点在哪儿。逆向思维一下，人家明明嫌你丑嘛才拉帘子的，你还歪起来了，真是佩服。你提醒了我，逆向思维的话，他说我一定可以成为一名好的医生，还拿我跟爱迪生比，而且他打挨了我那么多针，还极力的挽留我，不让我走。你们猜，这是为什么呀？静静，都3个小时了，你快吃饭吧，一会儿晚餐的客人都要来了。真相只有一个。你吃不吃啊？不吃我收了。你看你，怪不得你没谈过恋爱，这恋爱嗅觉也太差了，这不明摆着的吗？他对我有好感。哦，疯了，真是疯了。我给你把菜热热吧。他就那么帅气的拉开了帘子。大哥，你不会这么绝情吧？那家店不是那个谁，那个说累了吧？快吃吧。对不起啊，刚才只顾着自己说，都没有考虑你的感受。哎，对了，最近店里情况怎么样啊？反正现在也想不了那么多了，过一天算一天呗。快吃吧。喂。这位先生，哎，刘儿，不识节来事，继续走。走。对不起，我们打烊了。来者是客，却把客人拒之门外，不拿顾客当上帝，差评。怪不得你这里没有生意。啊，是这样的，我们老板娘今天有事出去了，所以得提前关门。你是干嘛的？我是看店的呀。你老板娘还兼厨师？啊，那不是一有点什么事情就做不了生意了？完全不懂得经营之道，完全是个很差的管理者。您到底有何贵干？这菜色单调，没有特色，怎么能有竞争力？你到底谁啊？找茬的还是管闲事的？我，你们的救世主。我是你们这里的业主，看不过眼你们这样的店还生存下去，影响市场生态，浪费资源。
所以我决定把这个店收回去，将这一带打造成美食王国。我知道你们的租约还没有到期，我愿意付3倍的违约金，帮你们定。Shut up！ 别一副什么都懂的样子。我问你，制作美食最基本的原则是什么？新鲜的食材，美味的调料。错，是情。没有感情的食物打动不了人心，也招揽不了顾客。你那个所谓的美食王国，在你冷血的经营下，一定很快，肯定就被灭了。情，老天给了我忘情的本领，却给了我赚钱的本事。这美食王国不过是我赚钱的工具而已。就如你所说的，一旦灭了，就再另寻生机。小兄弟，别动怒，动动脑。做人呢，不要太较真。我不需要你来说教，出去，出去！我说过我容易忘事，我也不记得我到底是练过武功、跆拳道、拳击，还是什么都练过。告诉你们老板们，千万别和钱过不去，不要再和我做一些无谓的斗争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我就是今天接到电话，拐个皇帝的作者冯峰。啊，你好。你们这帮人满脑子都是圈圈叉叉，还能想点别的吗？龌龊！龌龊，嘚瑟个啥？就是。什么人呢？萧公狗，你说是不是老天爷在惩罚我？那些无良的制作方要把《拐个皇帝》拍成3级片，那是我们的记忆，我却守不住它。还有我们的店，也快守不住了。我真的是好没用啊！如果你在的话，一定有办法解决。喂，黄辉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什么？业主到店里去闹事儿？你等着，我马上回去。哎，柳儿，母后今天会出来吗？我们一直没有找到太后娘娘的肉身，即使她出来了，我们也救不了她。姐姐，那可怎么办？姐姐，怎么办？等等我，姐姐！哎，福生，你去哪儿啊？姐姐！哎，什么姐姐？哎呀，不要添乱了！哎，等等我！还有人和我一样，喜欢在这里吃鸡爪子。唉。还是这里好啊，耳根清净，远离那些小人的喧嚣。哼。吃一个。
很好吃的。谢谢谢谢，行行好吧。早点回家吧。嗯。天儿冷了，早点回家，啊。嗯。爸爸，你别丢下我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惹你生气了，爸爸。怎么回事啊？谁是你爸爸呀？哎呀，快快快，闪开，闪开！爸爸，求你不要打我了，我疼啊！干什么呀你？就是的，怎么这样？让爸爸这样吧，太不像话了，这个。我跟这个孩子没有关系，没有任何关系。爸爸，你看大家都在看呢。小朋友，你认错人了吧？还是拿我寻开心呢？你不给我钱，我就大哭不走，你看着办吧。爸爸，你不要丢下我，我真的错了。全都给你，都拿走。好人真的不能做，好心没好报。父皇，父皇，父皇！又来一个！你们这是团伙呀！皇上，呸！太上皇，太上皇！老大，世风日下，现在骗子都这么大的规模，诈骗集团呢！滚，给我滚！皇上，父皇，我是人生。太上皇，我是柳儿，柳儿。滚！全都给我滚！父皇，父皇，太上皇，不要！太上皇，你不能不要我呀！连招数都不皇，你不能不要你们看皇上啊！老子没钱了！我不要钱，我要父皇！给我闪开！给我滚！皇上回来！太上皇，皇上，你慢点！走走！李欢，皇上，你慢点！皇上，太上皇！快开车！放开！皇上！是你？